30万的冰箱彩电大沙发的新能源 SUV， 你会想到谁？你想要7啊？那如果是13万也给你这些东西，我建议你可以看看捷途山海 L7。来点纯正的味儿，1966做头饰，偶尔也有坏习惯，我爱拿生命做头治。朋友们，我们今天试驾的是捷途山海 L7啊，看这个天气简直太好了，对成都人来说幸福感那是翻倍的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刚好契合主题啊，城市幸福空间日记，来试驾这台捷途山海 L7。首先，老规矩，来过外观，往这儿看，贯穿式的大灯，有没有觉得似曾相识？我严重怀疑捷途的设计师是理想的忠实粉丝，因为之前是 L9的时候，他们是用了理想ONE初代的设计语言，而这次 L7呢，也是做了他们的2代设计语言的延伸啊。我是奶油，我是奶油，我觉得学习和借鉴好的东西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而且你会发现这台车除了车头之外，它的侧身和车尾非常有原创度。往这儿看，机械式的门把手得到了保留啊，现在是饱受好评的一个设计了。另外呢，在它的车身侧面，你看到线条是微微向上的，非常的凌厉。再来看轮眉的位置，保留了一些微微的隆起，这也强调它的运动感。车尾的部分，你要再说它像L7的话，我真的要跟你急了，这个原创度还是非常高了。贯穿式的尾灯加上这种树状的尾灯设计，而且隐约可见这种 X 的设计语言啊，所以我觉得别再说它是平替 L7了，捷途山海 L7也有自己的风格。样子过完了，我们进去里边来看一下装修风格，走上车。刚刚片头说到了冰箱彩电大沙发，我们也坐进来验证一下，看它是不是那么好用啊。首先是彩电双12.3英寸的液晶仪表盘，我觉得基础操作啊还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另外呢，它的大沙发云朵座椅，你看这个座椅的宽度我觉得非常够的，支撑角度都非常 OK。还有它的冰箱，这是13万级唯一拥有冷暖冰箱，也就是什么呢？零下6度到零上50度，它都是可以实现的。这个冰箱呢，虽然只有5升，不太大哈，但是满足大家的长途旅行，比如说你要放一些冰镇的水果呀，包括还有你的可乐呀、饮料什么的，它也是完全没问题的。除此之外呢，在这个部分它也给你提供了一块屏幕啊，用来调节它的空调温度，包括还有座椅的温度调节。另外呢，它这台车上配备了索尼的8扬声器的音响，这一点上我觉得还是比较良心和厚道了。如果要找一个小小的缺点的话呢，可能就是这个地方的储物空间做的不是特别的够啊，稍微显得有那么一丢丢的遐想，而且容易卡手，这也是我觉得可以去改进的地方。我们走进后排来看一下它的空间表现啊，那这台车呢，车长是4.7米，那轴距呢也是超过了2.7米的这么一台车啊。作为一款中型的 SUV 呢，它做到了5座和7座的版本，我们拿到呢是5座的啊。看一下我的腿部空间，中规中矩的表现吧，头部空间相对来说会比较的宽裕一些。但如果说是5座和7座的版本，我建议大家哈，尽可能还是选择5座的会更加宽敞一些，除非你家里是7个人，满满当当一家人都要出行坐这台车上，不然的话呢，选择大5座是最优先。补充一点哈，刚刚说到的冰箱啊，虽然说这个地方的地板是纯平的，但是这个冰箱这个家伙多少还是有那么一点点挡路了。你看我这个中间坐过来的话呢，就相对来说没有那么的方便，所以说呢，这台车中间的位置啊，可能不是那么的舒服了。打开后备箱来看一下它的空间啊，首先开合角度呢，我个人觉得会稍微有那么一点点底头啊，因为毕竟我的个子不是很高了，但是它的空间表现真的是会让人大为惊喜的。那这台车后排、2排、3排放倒之后呢，是可以得到1688升的空间，你可以想象吗？放下40个20寸的行李箱，它是不在话下。好，我们也开上这台捷途山海 L7了，先来给大家报一下它的动力参数的部分啊。它是 1.5T 的发动机加上2档的电池体的变速箱 P2P3 的电机。那这样的动力形式的话，我们今天在高速公路上来行驶啊，首先它前段的加速呢，你会觉得它动力是比较充沛的，包括在中后段它也会给你10伏的信心啊。你像我作为一个女生来开这台车的话呢，会觉得它是一款大车，首先它的视线呢非常的开阔，坐姿呢也比较高啊，所以握上方向盘会给你10足的信心，而且它的转向手感呢会比较偏沉稳一些。再来说到它的底盘和悬架的部分哈，这次给的还是比较有诚意的，前麦弗逊加上后4连杆的独立悬挂啊，在这一点上，相比于友商的话呢，还是比较舍得下血本的。那在感受上来说的话呢，首先它支撑性是不错的，另外在底盘的过滤啊，在一些细碎的这个颠簸上呢，它也是过滤的不错，而且它的这个震动不会很明显的传到我们的车内，基本上在车架就已经过滤掉了。所以说它主打的是一个偏家用和舒适性的一个调教和定位。那在电池方面，它给到的是19度的电池，纯电的续航里程是120公里。像这样的续航的话呢，基本上在城里2-3天就充一次电啊，不用用到油了，还是非常的
节省的。XLTC 的综合续航里程可以达到1300公里。这样的成绩的话呢，不管是城市当中来行驶，还是说是你有近郊或者说是长途旅行的话，它都是可以来满足的。如果要给这台车的驾驶性找一个小小的缺点的话，我觉得就是说它的刹车脚感会让我们觉得就是俗称的有点紧吧，就前段它的感觉不是特别明显，但是呢，在你深踩之后呢，它会给你一个稍微有点点速的动作，所以这点上呢，可能是需要驾驶员去好好适应。好了，在冬日的暖阳之下呢，我们也试驾完了这台捷途山海 L7啊。总结一下吧，如果说你对冰箱彩电大沙发有执念，而且又想要拥有一台5座和7座兼顾的 SUV 的话呢，我觉得这台车会给你满满的幸福感。